老皮炒韭菜，吉他和音乐走后脚。讲一领皮单，这个歌吼是阮2023 9月16所录落来，算2023年的版本的这个杨贵纪念专辑的算新歌啦吼。啊，这嘛是阿江西所唱吼。阿江西就讲伊就听到林良泽吼梁德写这个诗吼，写这个词吼，足感动啦吼。咧形容这个杨贵甲叶桃吼因翁仔某的感情，毋是共一个批单尔呢，佮共一领雨伞呢吼，出去外口游行示威抗议吼，拄着落雨吼，啊米共一个雨伞，吼足感动人的册吼，一个歌就对啦吼，啊所以足感谢这个阿江西吼，特别甲这个歌词写做歌来甲咱演唱吼，非常的感恩啦。你甲我共一领皮单，听看嘛。你甲我共一领被单，电火切花，黑暗中幽怨有伴，感情的路，咱用一世人来担，人生浮云。要和你相对看，你甲我共一领雨伞，乌天暗地，三支敏感袂伤晚，窗外的风。哪会变甲这呢透？乌天暗地，要害咱相听线。你瞒着我，我瞒着你，瞒甲袂孤单。你暗着我，我暗着你，有你要畏寒。你揽着我，我揽着你，揽甲无孤单。人生有你，梦中相对看，甲你。永远来作伴，嘟嘟嘟，嘟嘟嘟嘟嘟嘟嘟，嘟嘟嘟嘟，嘟嘟嘟嘟嘟嘟，嘟嘟嘟嘟。嘟嘟嘟嘟嘟嘟，嘟嘟嘟嘟，嘟嘟嘟嘟嘟嘟。你揽着我，我揽着你，咱甲无孤单。你瞒着我，我瞒着你，有你要畏寒。你瞒着我，我瞒着你，瞒甲无孤单。人生有你，梦中相对看，甲你。永远共陪伴，你甲我共一领被单，
你甲我共一领被单，你甲我，谢谢。啊，这个歌其实吼，伫这个2011、2012啊，杨贵文教协会咧筹备的时阵，就出现这个歌词啦。啊，迄阵杨贵文教协会有办一个活动，叫做“早唱杨贵，春光灿烂”吼。吼，啊，咱好不容易去找到这个歌啦吼，迄阵是算做头一摆演出啦。啊，中西佫甲即个歌词念一遍，讲哇，这歌词足赞诶吼。啊，迄阵是打写好吼，啊，迄落背袂起来啊，中西就看。啊，中西其实足厉害，逐条歌拢会背起来吼。那即条歌迄阵打头一摆演出诶时阵，就背袂起来，该看歌词啦吼。啊，所以嘛真趣味。2011吼，迄阵即个歌单写出来演出一摆，第二摆演出就是2023杨贵30周年吼，所以这歌吼非常的珍贵，啊嘛，互咱去体会到即个杨贵甲叶道的即种革命的即个夫妻感情吼，非常的不得了啊！好啊，来，这是林良子，就是我刚刚合作写书来的人写，迄个良子先生吼，啊，伊是迄个，伊嘛是台中人啦，啊，因为我知影写好尔，所以背袂起来歹势，我看破啦吼，要甲写了足有意思的。伊写伊甲叶土两个，杨贵甲叶土两个人，我恁一解互恁听吼。你甲我共一领被单，连迄切花，黑暗中犹原有伴。感情的路，咱用一世人来搭。人生浮云，梦中甲你相对看。你甲我共一领雨伞，暗头含尾。三季面敢袂生活，窗外的风哪会透较遮尔大？无醒无鬼，要害咱烧拆散。你挖着我，我挖着你，总是袂孤单。你暗着我，我暗着你，有你袂畏寒。你揽着我，我揽着你，咱甲无孤单。人生有你，梦中相看，甲你永远来做伴。黑暗总过去吧，梦中的路是咱细汉的田花路，牵你的手，月娘天星注定，看咱永远共陪伴，真袂歹啊吼！你甲我共一领被单，莲花结花。黑暗中犹原有伴，感情的路，咱用一世人来踏。人生浮云，梦中甲你相对看。你甲我共一领雨伞，暗头含泪。三季面敢袂伤寒，窗外的风哪会透甲遮尔大？无星无月，要害咱烧拆散。你我着我，我着你，总是袂孤单。你梦着我，我梦着你，有你袂畏寒。你揽着我，我揽着你，咱甲无孤单。人生有你，梦中相看，甲你永
远来作伴。你甲我同一领被单，你甲我同一领被单。黑暗总会过去嘛，梦中的路，咱细汉的田花路，牵你的手，为你彼此注定，看咱永远共。你甲我同一领被单，你甲我同一领被单。谢谢。头皮炒韭菜，吉他和音乐奏后脚。